各位亲爱的师兄师姐，大家好！熏法安心读书会每天为您分享熏法相心得。今天的主题是静心信奉，与法不疑。1335集，我是维智。经文：佛告诸比丘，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妙法华经》、《提婆达多品》，静心信进，不生疑惑者。前面的文提到释迦牟尼佛为提婆达多受记，提婆达多就是天王佛，世界名天道，哇，他就讲了无量的这个法，恒河沙众生都得到这个法，最后呢也修行得果，有这个无量的众生有得到阿罗汉果的啦，物辟支佛果的啦，有发这个菩提心智不退转啊等等，就告一个段落。那接下来这里佛陀告诉所有的比丘，就是现场的会众这些弟子，未来世中若善男子、善女人闻《妙华经》、《提婆达多品》就是要讲这一品的功德力。但是这一品的功德力它有个前提很重要，就是你要静心信进，不生疑惑才可以得到后面的功德力。明天会讲这个提婆达多，你持这个这一品闻这个《妙华经》、《提婆达多品》有什么样的这个殊胜功德可是大前提你要静心信进，不生疑惑那这个上来有给我们开示，我们来看一下。欲体解大道心行，须先巩固信心愿，因果悬殊甚微妙，善恶如影时有报，古佛多宝闻法来，现今世尊即分身，提婆达多受佛记，世尊悲智无怨记。直接来看图比较快这里我把它分为三段第一个，你要体解大道体解大道就是这个菩萨道、佛道这个觉道这个大道这个怎么走，那你要有信心信愿行，之前讲过了要巩固信心这个愿行，这样才可以。那你要从哪里开始信呢就是因果悬殊甚微妙这个善恶如影时有报，你要从相信因果开始这个比如说因果是很微妙的这个恶有恶报，善有善报，不是不报，时候未到，这我们大家都知道。那所以提婆达多他不是犯了三逆罪吗上人今天也是又从这里，在昨天我们也讲，前天也讲那今天也在提到所以他堕落地狱一大截，这是一个很明确的这个业报因果的业报一定要承受的。可是今天上来又举一个故事，也有人怀疑他真的是需要受这么大的一个罪报吗对不对？有人是觉得说他为什么可以成佛，可以倒过来也有人就是说他需要受这么大的罪报吗所以上人先又讲了一个故事有这个比丘有疑问来问佛陀，我们再来看那个这个故事真实的对话。那提婆达多他经过了这样的一个一大劫在地狱道的受苦他出地狱道以后他会遇到因缘，他可以修行成佛。好像我昨天在跟我家师姐聊天就说就把这个故事讲给他听，那他说在讲陈述当中大家都很清楚，照上人经这几天讲可是就是讲到这个提婆达多到底他在地狱是受苦还是修行，对不对？那这个不管怎么样，总而言之他出要受完这个业报，地狱的业报这个他就出来他就会遇到因缘会有殊胜的因缘，他一样就可以修行就可以成佛这样。所以这个故事真的是很妙要把来龙去脉都给他搞清楚这样这是很重要。所以今天上人这个手札，我们看左下角这段是经文，上人是要呼应今天的经文里面那个静心信进不生疑惑者，有没有？经文不是讲说，我在那一边佛告诸比丘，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妙华经》、《提婆达多品》，静心信进不生疑惑者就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就会有这个殊胜的功德所以这是很重要，就是我们就是要信，而且要这个静信就是无条件的信当然我们都是完全理解的相信佛陀再来看最后一段古佛多宝闻法来，现今世尊即分身上来又讲到这个多宝佛还有即分身佛，就是上一品这个见宝塔品那这一品是提婆达多品这个提婆达多品就佛受记，世尊悲智无怨记这几天是不是讲这个？那其实不只是
见宝塔品跟提婆达多品。其实上人说啊，我们从法师品、见宝塔品一直到提婆达多品，这都在讲什么？讲佛性的种子啊。法师品是要大家来做法师啊，对不对？你说法啊，对不对？这个也是有佛性的种子啊。那这个佛性的种子就真如本性，这很重要。好啊，如果没有哇，就断这个佛种哇，这是多严重的事情。一个是有，一个是没有啊。所以为什么这个很重要？那所以我再把这张图更把它完善，就加了一个箭头啊。这个欲体解大道心行，须先巩固信心愿。好，那我简化成两个字，就净信啊，净信啊，净心信尽啊。那这个你而且相信什么？相信提婆达多品这一品啊，因为你要相信这一品啊，不生疑惑啊，你要得到一个佛种，因为这个是大乘佛法里面很重要的佛种，人人都有佛性，人人都可以成佛啊，非常重要啊，所以这样就懂了啊，就是大概就可以理解。那我们来看今日文法心得啊，我们若要体解大道，我们必定要很用心去体会，深入经典的意义，我们更要再坚固我们的道心啊，我们的信心愿力啊，上人就从这里开始讲啊。那正念心啊，他到了后面这个第二段、第三段后面啊。正念心要很恳切，要很巩固我们的信心、我们的愿力、我们的身体力行，所以不只是信心愿力，是不是又加个身体力行，所以信愿行这个都很重要。那这一品实在是很重要，这一品如果将它弃除掉就是断佛种子，我刚才讲了，所以这一品是不是很重要？你要信，而且要净信，要尽心信尽，还要奉行。那上人为了把这一品今天的文讲得很清楚，就举了一个佛陀时代的故事，佛陀是怎么处理人的不信。如果有人有不信呢然后有疑惑佛陀怎么处理，我们再来看今天我有摘录这一段给大家看。好，来看上人的开示，用心去体会我们要体解大道，我们必定要很用心去体会，深入经典的意义，我们更要再兼顾我们的道心、我们的信心愿力这都要很加强我们的信心，加上我们的愿力，尤其在这一品实在是大家要很深信的心去体会去了解，有没有苦口婆心讲了再讲那是从这个三逆罪破和合身、杀罗汉、出佛身血又再开始讲那想要体解大道，有没有就是我们是不是有身体力行呢你信愿行嘛，才会体解大道那在这条大道，古人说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就是要劳其筋骨苦其心志，我们以前这个 都会背这一段孟子静心篇里面的一段好，要劳其筋骨苦其心志空乏其身，心浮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这好像是这样，这以前背的那同样的道理，修行者要体解大道，正念心要很恳切要很巩固我们的信心、我们的愿力还要身体力行，所以信愿行其实都要的而且就是要相信这个因缘果报善恶如影随形，真的是有报的就这个很清楚，从这个角度来看大家就明白所以你造了这个恶业就要受恶报这个三逆罪就会堕入地狱 一大截这样。那接下来看刚刚不讲嘛就如果有人不信那怎么办上今天就讲僧团里面有一个比丘他不太相信，或者大家在那边传啊这个佛陀把这个提婆达多驱逐出僧团然后对不对就给他很重的惩罚这样。那后来提婆达多下地狱等等那为什么不把他留在僧团或者说对不对再教导他或什么等等反正总之有另外一种声音就这样出来这边传那他这个比丘是讲给阿难听的阿难就去跟释迦牟尼佛报告那释迦牟尼佛说 你去把那个比丘找来我亲自讲给他听说明给他听这样好，所以这个这是后面你看这个我们先看释迦牟尼佛一开始怎么说，众生无知无法了解无法体会到我的用心你赶紧去将那位比丘叫回来这比丘应该是出家没多久无法了解僧团的规戒也无法了解佛法的深意，不要让他误会，去将他叫回来我来跟他讲说这样。所以这佛陀的心态你看
他就 很清楚明白这要赶快处理，而且体会到这个比丘可能是年轻的比丘、哦、这个 不是很了解佛法，也不是很了解僧团规矩、哦、阿难当然就把他叫来了、哦、叫来佛陀就说了，你对我向提婆达多所做的惩戒、哦、有不服吗？这个比丘因为是可能新比丘应该是不敢讲话，这很合乎人性、哦、好，但是不敢讲话。佛陀就向比丘说，很多人、啊、大家无知、哦、所以很容易造口业，不了解的事情怎么可以在外面这样一直说，不了解的事千万不要在那边传传传、哦、这样好。那一个人光是看表面、哦、看到提婆达多现神通就以为他有修行，其实他的德很欠缺啊，心怀不轨啊，光是看他的神通就这样尊重他，让他越来越骄傲，助长了那份我慢心，就是因为这样他才会堕落、啊、因为提婆达多现神通、啊、大家也觉得哇很棒很棒、啊、对不对？也是有在学习，而且 有一些能力，有些才华、啊、可是他 就我慢、啊、是不是这样、啊、那所以大家都看表面，有时候哎，这学佛真的有些事情不能只看表面，像 这个提婆达多品是不是要我们看到不管好人坏人、啊、这些人他的背后他的内心都有一个什么真如本性、哦、要 看到这样，要看他这个德，因为道风德相德啦，他有没有道德、哦、有没有修行、哦、这些这个有时候看不到、哦、可是你要去感受、哦、这样。那佛陀说给这位比丘了解、哦、像这位比丘就说提婆达多已经破和合身、哦、也出佛身学、哦、这些错误都犯过、哦、又杀阿罗汉、哦、想想看这样岂能在僧团中呢？就我们学校有校友校规啊，有三大过 啊这个开除啊等等，这所有现在都流传到现在，对不对？犯了很大的罪，杀人罪可能要这个无期徒刑去关啊，或者是怎么样怎么样啊，有的甚至要枪毙啊，那就是关到监狱里面去啊，要判刑的啊。那当然这样的罪业啊，将来他要堕入地狱大劫，这是无可异议，对不对？这就是因缘果报嘛，哈、啊，那就是你自己造的业，过量走该过量打，自己就要受。佛陀就把这个因缘果报的这个道理讲给这位比丘听。好，那我第一次熏法的时候2016年12月我写的心得是这个，刚才这几段这里有刚才那个佛陀有三段话，其实是一大段，说明佛陀在处理其他比丘对于提婆达多的看法。那我觉得上人开示的就很完整，这很值得我们参考。为什么？因为我以前是人资主管，有时候要处理这些疑难杂症，工会的反应啊，主管的问题啊，同仁的不满啊，我都会去处理，我处理了很久，这个常常。那现在当顾问要处理企业的问题，那这里面有一些处理的原则，佛陀有做到。第一个，遇到有人反应，有人有疑惑，而且是很重要的，如果这件事是重要的，要立即处理，不可以拖。所以佛陀叫阿难把那个比丘叫回来，立刻叫回来，这是第一个，是处理是对的，这危机处理啊，或是重要事情要第一时间就要处理。第二个，佛陀问比丘啊，问他，他也可以让他讲啊，或提醒他，你行为不当啊，就是造口业啊，那破一切，或告诉他提婆达多犯了三逆罪，所以应当受到惩罚啊，这也是这个国有国法，家有家规，是不是这样啊？所以佛陀他这样处理啊，这个事情的态度，他的方法观念，这个我们要学起来啊。因为我看过很多有人不敢讲 啊有人犯错了啊，有人这边传来传去，有人不敢去制止，有人不知道如何讲啊，有人讲的时机不对啊等等啊。那这个上人给我们上了一课啊，就这个例子本身我们第一个要讲啊，你要讲，而且你要会讲，而且讲的时机啊，这个如果像这个要立即讲啊，这个有很多眉眉嘎嘎都很重要，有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这个。好，来看昨天的文，诸天人民系杂花，莫想烧香涂香，衣服璎珞传方宝盖，祭月歌颂，礼拜供养七宝庙庙塔啊。这昨天有讲过了啊，像这个花啦啊，就是不是就是那个善啊，这个美善啊，那香呢就德香等等，衣服啊这人路啊，这昨天讲过了。我们来看。无量众生得阿罗汉果，无量众生悟辟支佛，不可思议众生发菩提心，直不退转啊！所以来到这里，这个所有这个天王佛啊，他的这个天道世界啊的这些众生，无量众生啊，或是他的功德力啊，就是他的修行的果啊，都交代完毕啊，就进入今天的文。
佛告诸比丘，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妙法华经提婆达多品，静心信尽不生疑惑者啊。因为接下来就要讲这个提婆达多品啊的功德力，很特别的功德力啊。那但是要静心信尽不生疑惑哈。那我们来看经文的解释。佛告诸比丘，未来世中啊，佛陀提醒弟子切记静信是妙法华经，或受利益于世尊灭后未来世中。所以因为这已经是世尊灭度后了啊，能够听闻妙法华经，而且能够相信提婆达多品啊，这个内容啊，一定会受到一个很大很大的大法力啊，一个大利益。静心信尽不生疑惑者，能以无疑虑静心信尽此法，于其经中不疑惑者啊，这是静心信尽。那静心信尽为清净其心，信受敬奉啊，这样就是我们这个心很清净，心宽念存啊，相就是相信啊，那没有疑惑啊，就是毫无余力的啊，这相信啊，没有一点点的余力啊。所以其实上人今天为什么举那个年轻比丘他有余力啊？其实有一次我在2016年啊，这一篇，不知道2016年底或是2017年初啊，去高雄分享，到了休息时间，身心宽敞的时候。也有师姐来问啊，她也是有些疑惑，她对刚刚、有些人在心得分享，她就提出她的疑惑、一样就赶快给她解惑，破疑解惑、所以每个人会怎么认知、在心理学上是怎么认知怎么想的、真的是、不同，非常不同、所以要到这个无余、无余力、心很静、清净其心信受敬奉、是有时候是需要用心体会用功处理、这样。若不体佛之平等大会，不知众生皆有佛性，但执着于种种差别法相，以为某人恶当堕地狱，某人善当成佛道、这个众生就是执着嘛。我刚才举那个例子、就是他就执着说、他那个人那样讲不好不行、对不对？就是、同样是分享、他也觉得说他就有意见、认为某人恶，不要说恶了，就不好了、或是不如法了，或是不对了、对不对？那要怎么讲才是对、那有时候是 两个人都对，很多时候是两个人都对，当然也有是非对错的时候，也有一个对一个错，但是更多的时候、会有这种冲突，或是你要修炼到这种平等大会、就是 无分别心、这个就 很重要。所以上来为什么一直提醒我们要修到平等大会、好啊，他现在纵使有什么样的这个不对好了，可是也许他接下来 有因缘，他自己就觉得、我常常说有时候有些时候要跟他讲，有些时候让他自己觉也是一个因缘到了他就觉。此皆为于如来身佛同体之平等大会，即为其心不净、所以 这两章是一体的、刚刚这一章跟这章一起。所以如果你、执着说、有些像、是某人是恶要堕地狱，某人是善要成佛道，不可以执着、这样。因为 你如果执着就 违背了如来的这个平等大会、这样的心就不净了、就不对了。由不净故不信，由不信故心存疑虑，以为此品经文不过是佛不念恶之德、所以如果你不净、就不信、不信就有疑、有疑就是说那、这经文不在讲、佛陀这个、就不念旧恶，对不对？他感恩 对不对？所以给他这个什么，给他受记。其实不是重点，不是看这个看受记，而是要看说哦，你看人人都可以成佛，要看这个、要搞清楚啊。即佛教戒，弟子后学人以不当念恶存怨而已，甚或以此品为本来无有，为非佛所说啊。这就很有趣啊。所以有时候大家学到这个经文里面，特别是大圣的这个佛经、像这个为什么华经、这个难信难解、就是说有时候比较特别的部分有些人搞不懂他就生疑惑了、那甚至更糟糕的是说这个、就是什么，这不是佛说的、这是后来人加上去的、等等，那就更糟糕、所以的确也是有这种说法、如果你有去、看一些这个、华经、这些背景、的这个、就会有这种问题。所以我们要
这个静心信静啊，这个很重要啊。如此皆为不静不信不静断佛种子，即系自觉于佛，更何由永离恶趣，生世恒执佛同世啊。你看生生世世啊，都跟佛在同一世，这是很不容易的啊。而且要永离恶趣啊，修行要修到永离恶趣，对不对？好，如果不净不净不净，那你就断佛种子了，就没有这个机会了啊。这样，所以就讲得很重，就在这里啊。好，那我们来看这个上人的开示啊。这样这一品实在是很重要啊。这一品若将它弃除掉啊，断佛种子，就是无法自己啊这样子啊，这个法就延续下去。因为这里面其实整个提婆达多品，代表了人人都可以成佛这个法，对不对？一定要让它成立啊，要这个法要延续啊。所以从法师品、见宝塔品到提婆达多品，在说什么佛性的种子啊，就是这是 佛性的种子，正入本性很重要。这个我就把它摘录到今天的文法心得里面，是不是这样啊？这很重要啊。所以我们要能够生生世世遇到佛，与佛同时是没有那么简单的啊。这样好，我们来看啊。这个这边上来的开示啊，好，那不只是与佛同时，有人听到妙华经啊，更是不简单。但是提婆达多离开地狱之后，将来他还是能够再与佛同时啊，他也是与华经在一起啊，听闻华经，这是一个因缘种子，他已经种下了，他有这个种子，对不对？他离开地狱，同样也能够升梵天啊，或升在净土中啊，这些啊，这都是在我们的本性的种子中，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学佛要很用心去体会，上了最后还是这个殷殷的叮咛大家就用心体会静心信静这样就对了那再来，即得闻此妙华经或生梵天或生净土，能得尽菩提所以能够听闻这个妙华经，你就可以有机会什么升到梵天你修行嘛，那十善就可以升梵天，或是生净土或得尽菩提，菩提就是觉了，无上菩提心，行菩萨道，对不对？就可以得到这个无上正的正觉就可以得尽无上正的正觉，这样的菩提觉道。好，来看上人的这个结语，好像很深要去了解它好像不简单，不简单的。不过我们要很相信很相信有佛，我们人人本具有佛性，有佛性存在，天地道理都是存。都是这样存在，只要我们有遇到好的因缘，接受这个道理，而我们在佛法中不断的训练佛陀好的典范我们就学他嘛，一直学，学到真正真正不念怨，没有爱恨情仇，完完全全都去除了。如果这样因缘再来的时候，我们的佛法就净信入心，没有怀疑上来有教我们这个要怎么净信入心，对不对？没有怀疑，这样的法越来越接近我们的真如本性，真如本性就与法汇合在一起，就是与天地宇宙跟天合为一体要很用心所以你看上人都是什么苦口婆心殷殷叮咛真的是很感动那我个人还好，我个人是我觉得我从学佛开始我就属于那种就是很用清净心去相信的我个人是这样认为。不过纵使你这个相信你还要发愿，对不对？信愿行嘛还要去身体力行这样才是 佛陀还有上人真正要我们做的。好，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感恩。愿做上人的助教，广传净思妙莲华，感恩。